这两条分别服务新市区跟新化区。新市区比较缺乏往西边安南区的棒球场啊，或者是安南医院。这次我们新辟的服务的新市区的这一条呢，主要是把新市区这个市区的这些长者啦，这些这个学生啊等等的服务呢，往西边走那所以可以服务到新市火车站，可以去和顺转运站，还有安南医院。因为新化区目前已经有2条小黄公车路线，新化本来就是公共运输的枢纽，所以我们这次也利用小黄公车机动性高的这个特性，那开设了这个新化区内的循环式的小黄公车路线，可以让新化区的居民呢，透过这个路线来到新化总站，再转乘这个绿干线以及其他的绿支线我想对于居民的这个公共运输的服务的缺口的补足也是非常重要。小黄公车它可以开进去比较小型的社区里面，去接送那些行动不方便的长辈去买菜啦、就医这样子服务，这样比较便利民众这样子的服务。这小黄是做好的啦，小黄公车的车位的车费是公车的价钱26块起条咱新化有这条干线感觉做好啦。咱也要去婚宴啦要买菜也要去迎空方面拢做需要。像阮太多城去咧婚宴，咱就当坐咧去婚宴学生来上学的一个方便使用，再来真大的效益是咱区内的中者不管是要来市场也好要去来就医也好还是拄好有代志要来出外，拢会当来使用这种小黄公车所以这种小黄公车的开通对阮新化来讲地方期待已经足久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2、1，大台南小黄公车绿33、绿34正式。小黄公车是满意度高达90%以上的民众最满意的公共政策，所以呢，对于台南民众来讲，因为地理比较大，面积又广，所以我们需要服务比较偏乡那但是运量又没有达到非常聚落人没有非常多的地方，所以说我们用小黄公车来取代大型公车，取它的灵活性、机动性跟它对于环境比较友善的地方所以说我们对于民众来讲，享受也升级了，从大客车大巴士变成了这个小客车享受升级。对政府来讲，费用减轻；对业者来讲这个生意又做得到。所以说可以说是多赢的局面。我们实时检讨、实时优化，能够采取固定班次之外，也采取预约制，能够让民众都能够有更多的这个搭乘。那这个尤其是采用敬老卡的话，是无限里程免费这中间连接了转运站，连接了火车站，又连接了这个医院或者是棒球场，这些对于民众来讲都是非常适合的。欢迎大家来搭乘小黄公车。6时9分，欢迎收看8月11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民进党台南市长参选人陈天辉上午正式发布伊第1期，也是第1波的 AI 动画政见。该影片以台南科技产族出自产业大跃进作为主题，希望打破传统严肃的政治语言，用有温度、带进生活影像，向市民报告伊核心的市政愿景。并台南第1位女市长的参选人刘伟陈天辉，过去已经将伊规划科技产族的产业蓝图向市民报告。不过这回团队却是以 AI 动画来呈现，希望摆脱传统冷冰冰严肃的政治印象，改用有温度、较生动活泼、带进生活影片来传达，对点线面串联成跨科技产业发展。建议台南成为台湾的科技新都心。
我觉得政治不要那么的僵化，而且我们也希望说用这个 AI 影片的方式，让大家可以永远记在头脑里面。陈亭妃跟我们所有的团队，我们市府的团队、议会的团队，未来要为大家做什么？所以我们今天用所谓 AI 影片，而且是首支 AI 影片的一个展示，就是说大家可以非常清楚的，到底陈亭妃的科技三轴要做什么。陈亭妃科技三轴的政见，因为第一轮以后壁为代表农业生物科技，第二轮以南科为核心的高科技半导体产业，第三轮以沙轮为核心的绿能科技。所以对溪北、溪南到原市区的现任议员以及参选人20多位，拢到场小听，主要为政见背书，嘛展现区域平衡发展，经借此凸显绿营大团结，有母鸡带头冲的气势。科技三轴，台南产业大跃进。台南新闻军集采访报道。距离年底选战愈来愈近，但市原第8选区也是中西区、北区的选情加温，因为原本是8参选人抢6席，不过前台南但市党部主任陈昌辉最近挂出要买票的竞选扛棒，突然引起注目，嘛宣布以无党的身份参选，让局面变成9个抢6席，竞争更加激烈。台南街头最近出现大型看板，顶头以大大的字写着"我要买票"，并搭配一沓10块纸钱图样，民间各大胆的设计引发讨论。看板主角出来说明。还有人去 take 陈水扁总统，讲这个市议员选举讲要买票，你的看法如何啦？那么咱最主要是要买啥货？咱要买呢，咱台南的未来。咱要买一个希望啦。陈昌辉召开记者会，宣布以无党投入台南市第8选区议员选举，一透早就到市场拜票，也佮发挥创意，用10块纸钱做成的便条，就亲像是真正来买票。这回该选区民进党有4个人参选，除了议长柯丽丽以及准备要接下各个议员沈振东失主的沈振南，现任议员周家伟唔那挂出甲林俊宪的看板，更甲林建南共同推出陈义丁、陈亭妃做伙看板。更人听到这个建议，爱甲医生议员的有这个服务，爱甲偏向的，爱守护咱民进党中西北区4县的实处。国民党方面有3个人参选，除了现任议员柯志春甲蔡宗和，立委嘉良界服务处执行长童小云也加入争叫，其中柯志春除了甲嘉良界推出下体看板，也挂出甲新北市长侯友宜做伙的竞选看板。年纪上少年的蔡宗和是主打个人形象。台南农综合还有台南好样，当然也是结合了我的血液之外呢，我们也把一个城市要进步的动力，也是让年轻的氛围作为一个前进的体系。另外加上民众党的江明忠，目前总共9个人抢6席，随着选举脚步愈来愈近，除了拼政党、拼个人声势，也拼选民认同。台南新闻所采访报道。台湾电动车的充电品牌持续拓展快速充电，其中新动力科技在台南北区第1座超级充电站11号的正式启用。会中邀请立委陈亭妃等贵宾共同见证，希望打造台南成为绿色充电的新电环。地景富国深山台积电新动力 ETSMC 理念打造超级充电站。就选择了府城商业发展的重要起点的设站，向前为台南出发，逐步扩大服务版图。现场贵宾，让我们共同掌声见证我们的启动仪式。他们已经慢慢的从所谓的绿能产业走进了服务产业，我相信这是一个非常不一样的一个平台的跨界哈，所以我们希望说这样的一个服务体系能够让台南市的每一个角落，尤其开电动车的人上欢乐，我的电动车会当去到充电，他都要寻找
下一站。所以我相信我们的布点如果更加绵密，除了我们公务系统在公务停车的空间以外，其实民间如果也能够加入这样的一个系统里面，能够让我们开电动车的所有消费者其实会更加安心。新动力科技董事长陈英仁表示，400当前的府城就是台南商业发展的重要起点，因此选择为台南出发，未来将持续扩展到各行政区，并增加多个服务项目，满足民众充电和生活消费需求。其实400年前的府城就是从这边开始商业的密集的发迹，那我们也有信心，再从这边北区花园站开始，那扩展到安南区、归仁高铁、永康、新营，还有南区湾里。那我们也不只是满足所有电动车车主的行车充电的这个里程以外，我们也在扩大其他的一些服务面，包括我们的软体可以做一个机场接送，这个包括这个 EMS 电力的控制，还有点数交换，我们会充分的满足到所有民众的这个生活的消费体验。除了北区回园站，新动力后续也将投入8000万，陆续建置归仁高铁站、永康文化站、安南安吉站以及南区湾里站，扩大台南充电服务网络，也展现打造新富国生产的企图。台南新闻张伟忠采访报道。台南市文化古都古迹正是重要的观光资产，不过台南市新技术发现市府所协的7位收费古迹，去年参观人次比前年减少19万人，而且今年顶半年嘛比去年同期减8000人左右，其中车坎老旅客就减3成外。对此，议员沈振东要求市府加强车坎文化园区的观光行销。文化局也回应，去年受到风台、停班停课以及园区工程的影响，才造成有的景点游客减少。赤坎文化园区有海神庙等重要文化景点，平常时游玩有侪侪游客排队买票，要搁根据着资料，参观人次以及门票收入拢减少。游客数下降3.6%，那尤其是以赤坎楼文化园区下降的最多。因为受到征收影响，未来旅游服务中心完工了后，议员建议爱强化观光行销。台南总共有7个所在是收费古迹景点，包括安平国宝、义在金城等等。根据统计，2020年有192万4000人次参观，门票收入8365万；2029有173万5000人次，门票收入是7303万，参观人次减19万。2025年的7月，最主要是因为台南碰到了那个丹纳斯风灾。那风灾之后呢，事实上从7月一直到年底，大概就是一个非常长的一个修复期。所以如果你用25年跟24年去进行比较的话，当然看起来的入园人数是降低。若是看个别景点，参像是山上花园水道博物馆，去年比前冬的人次增加，今年上半冬也比去年同期增加，表现相当的好。那这几年我们也开发了众多的课程，包括像是攀树，或者是丰农体验的自然课程，以及环境教育的一些学程。所以我们的现在游客的来数，跟前来这边参加活动还有课程的人数，基本上是已经慢慢达到一个稳定的状态。文化局目前设有12位展售驻点，有成功马铃薯片、马祖泡芙等热销伴手礼，还阁有26项商品销售无理想，向要求落价。文创商品的部分呢，事实上也都会有搭配各种不同的一个议题，推陈出新。今年上半冬营收4145万块，甲去年同期的2821万相比，成长将近47%。主要受惠自创品牌 Les 阿索比以及文化 IP 行啊鸟，成功甲台南历史文化特色变作为兼具品牌价值、甲市场竞争力的商品，进一步带动文化观光消费。台南新闻所采访报道。旅游景点、私房秘境拢底家，特色美食乐力哉，生活时事抢先报。中嘉新闻周报
深耕在地，放眼全国，掌握最新地方资讯。每周六下午1点，就在高雄都会台。伫人手一机行动支付的科技时代，台南街头依然有充满人情味的角落。伫北区顺手港的油葱饼甲红豆饼的路边摊，不止真材实料，加上人家的介绍，累积真侪老顾客。更特别的是，长期以来，因拢维持人客家己囥钱、造钱，互相信任，成为台南上水的风景之一。为台南公园路和正觉街口这两摊传统的美食小吃，不管葱油饼或是红豆饼，都坚持纯手工，凭借真材实料和铜板价，虏获不少饕客的胃。古早味我很喜欢吃，而且很香。这边的东西好吃，哎呀，口味很大众化，大家都可以接受。你家完全手工的，手工。包括葱都是手工切的，而且是当天新鲜的，没有隔天的货。金黄酥脆的饼皮在热油中煎煮，阵阵葱香扑鼻而来，令人垂涎欲滴。设摊36年的老板娘，从少女卖到欧巴桑，虽然自叹辛苦，衍生职业病，不过就这样撑起家中重担。至于面对油品风波，她强调用的油从未出过问题。客人都是固定的，客人都他的知影阮是用什么油。所以我不会袂惊讲是有的影响啦，是不会啦，袂安尼啦，因为阮用的是大成还是统一的，不是用那个有问题的。没有，从来我做36年，从来没有出过问题。说起路边摊的葱油饼，30几年前15元，至今也才30元。另外，饱满扎实的红豆饼，一个13块，买10还送1，也是在地人从小吃到大的下午茶首选。至于买卖更令人窝心，就是两个摊位始终维持老板专心顾炉火，客人自己投钱找零。这份由诚实主起的经营日常，也令人直呼，这不只是美食，更是台南最美的风景。就比较相信人性吧，对，然后这样也比较卫生。蛮有卫生观念的，很不错。觉得很酷，然后就是很信任客人，这样子可以自己找钱。生意忙的时候，我要洗手啊，然后又要找钱。就觉得说都给客人，而且这边客人都很棒啊，都会自己找，就是互相信任。对，互相信任。如果说不够几块钱，那个都无所谓啊。很多年轻人他不要零钱啊，那我都跟他讲说赚钱不容易，不可以不找啊。为了效率和卫生而体贴客人的举动，两个摊位一做就是20-30年。在这里，消费者买到的不只是飘香的铜板美食，还有一份社会少见的信任感。记者郭文吉台南报道。台北市以白手长臂猿甲上海动物园所交外2只小猫熊，伫检疫期过后，7月29正式伫台北市立动物园甲大家见面。市长蒋万安嘛公布2只小猫熊，一只公的叫做乐乐，母的就叫做甜甜。现在透过镜头，做回来看因高追的模样。3、2、1。在台北市长蒋万安与副市长林奕华共同揭晓下，来自上海动物园的2只小猫熊的名字分别命名乐乐与甜甜。随后在保育员的引领下，公的小猫熊乐乐首先亮相，开心的吃着苹果片及饲料饼干的可爱萌样，让蒋万安都直呼好活泼。乐乐真的很好哦，对，他今年3岁哦，是正值青春壮年的时候。蒋万安表示，这一次小猫熊的交流不仅是双城论坛的具体成果，也象征双方共同承担濒危动物保育、物种多样性与永续发展的责任。今年刚好也是台北市立动物园迁园40周年，台北市立动物园长期参与国际保育工作，不仅是亚洲最大的动物园，更让世界看见台北市在濒危物种保育的具体成就。那这不只代表台北上海双城论坛具体的成果，同时也是肩负起
物种多样性以及濒危动物保育、环境永续发展非常重要的责任。那很可惜，这一次上海方的代表团没有办法来。那小动物的交流，能够对于濒危动物的保育尽一份心力，这跟统战有什么关系？蒋万安感谢动物园同仁为了让小猫熊顺利来台，在这段期间所做的努力，包括专业访视、技术对接、喂养管理及医疗照护等。蒋万安也分享2只小猫熊刚来到新环境的有趣反应，笑说乐乐根本是吃货。去年9月，园长就率着专业团队到上海去了解，包括喂养管理、医疗照护，然后到去年12月再一次率团到上海去了解小猫熊它的行为模式、行为训练。到今年6月，我们再次由保育员、兽医师到上海，去做包括医疗照护的对接，所以才能让来的小猫熊顺利来到台北。那我想接下来我们也会用尽心力来照顾2只可爱的小猫熊。园方告诉我，他们刚来的时候，公的小猫熊它听到潜意识不改它吃货的本性然后就针对保育员提供的食物大快朵颐。那母的小猫熊还是很可爱，它一开始非常谨慎，四处观望，来了解新的环境，探索新的园区。至于与上海动物园交换的动物，由原本的黑脚企鹅改成白手长臂猿，副市长林奕华也说明原因。本来的确是黑脚企鹅，但后来黑脚企鹅呢，上海动物园我们去年去的时候，发现他们就已经繁衍得非常好了，所以就变黑脚企鹅在谈的当下有需求，但后来要正式进到交换的程序的时候，发现他们已经是够多的，所以后来就决定在上海动物园，他们认为呢，白手长臂猿现在对他们的基因多样性的帮忙是比较大的。蒋万安欢迎市民朋友趁着暑假带家中小朋友到动物园看小猫熊，同时也能参与近期包括元宝在内的大猫熊生日活动，共享欢乐亲子时光。记者张启腾台北报道。基隆开9月所打造的电竞场，预计9月起营运。市长贾国良亲自到场了解空间的规划，并且伫跑道试走看卖。贾市长表示，日后的电竞场将成为智能运动中心，也是基隆运动的新地标。欢迎全家大小拢来这运动休闲。只能说跑得很不错，真的跑完1圈哎！对啊，太厉害了。有点累，而且这个跑步是临时起意，所以没有穿布鞋跟带护膝。不过这是好的跑道，市民朋友一定要来试一下。市长谢国良亲自试跑，体验这个基隆第一座通过国家级认证的400公尺标准田径场。即使下雨天也不用担心，这里也规划了100公尺的室内直线跑道，以及风雨篮球场，让选手跟市民朋友即使遇到下雨天，也能够持续训练、安心运动。基隆市的田径场其实经历过很长的一个过程，大家都知道，那甚至被2次发包。那我一上任以后，我们做这些整理，现在在3年内，我们把成绩端出来，大家可以看到一个可以认证比赛的跑道，还有呢就是各类的运动的一个室内有雨遮的设施空间以及室外空间。未来我们更想打造一些复合式的一个太阳，让室内室外运动的朋友，让上课的朋友，甚至让喜欢喝杯咖啡休闲的一个这样的朋友，都可以在田径场这个很舒服、很健康的环境。我也鼓励大家多运动，投资健康。多运动就是要投资健康，就是投资在自己的幸福身上。所以我想田径场快要收尾了，我们还有很多细节要有待完成。但是我相信完成以后呢，会是一个让大家非常开心、非常幸福，而且运动会健康的一个本市的一个重要的运动设施场地。田径场工程目前已经进入最后收尾阶段，预计9月试营运。未来田径场跑道将维持24小时免费开放，欢迎每位市民朋友全家大小都来跑步、散步、运动休闲，一起投资健康，享受更好的运动环境。跑者来说，有时候跑就没有办法带孩子，那我们现在希望他的室内空间，不论是做科技运动、AI 或者是亲子，
然后我希望它会有复合式的品牌的不管是咖啡空间或是怎么样，都可以替更多的市民朋友带来不一样的一个消费跟活动的太阳。我前一阵子到新加坡参加世界市长的高峰会，在看他们当地的社区设施的时候，就有发现说，他们把各类不同运动为主，但是其他的生活太阳都绑进去同一个设施里面。它的目的就是要让市民、不同族群、长者、孩子，当然一般的家长，大家复合式的都可以在同一个空间去享受这个空间带来给他们生活的各类需求。所以我觉得，我上次去新加坡取经的时候，我也有把田径场应该有更多复合式的一个这样的使用纳入我们的一个想法跟考量，可以给市民朋友更多更宽广的活动太阳。除了专业跑道之外，基隆市立田径场也结合智慧管理、运动医学概念，打造更友善、更完善的室内运动环境。而停车空间也同步升级，共提供378个汽机车停车位，让民众到此运动休闲更加友善便利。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高雄捷运的建设阁有新的进展，除了已经通车的轻铁，另外3条捷运的工程嘛持续推动。根据了解，到今年7月份的进度拢全部提前，互不少民众相当期待。未来无论是上班、就医，或者是假日出外佚佗，拢当体验更加利便的轨道生活圈。高雄轨道建设4线齐发，其中环状轻轨已经在2024年抢先通车，而正在新建中的冈山路竹延伸线工程进度超前2.94%，黄线工程超前1.64%，小港林园线也超前1.9%。随着各项轨道建设持续推进，也让不少民众期待未来路网能更加完善。我们当然是在这附近做的商家都会希望说捷运黄线能够尽快通车，一来说对这附近的我们住在这边的这些居民能够带来一些比较便利性，能够再去别的地方也方便，那我们可以减少不用老是顶着大太阳或者是下雨的时候还要再骑机车，这样子有跟它便利性在，生活也非常便利，要看是要往北啊或者是往南，东西南北都很方便。希望快点完工啊，不然这样挡着车这样挤啊，车流量上下班都车蛮多的。随着3大捷运工程稳步推进，高雄轨道路网也逐步成型。未来不仅能串联北高雄、亚洲新湾区以及林园等地区，也有助提升通勤效率，带动沿线发展，让市民享有更便利的轨道生活。高雄捷运3条延伸线，冈山路竹延伸线、小港林园线，以及大家非常关心的捷运黄线，到今年7月初为止，工程进度都稳定的超前。那捷运工程的挑战非常多，从各标案的管线协调、用地取得及交通维持改道、工区现场的施工，都非常的不容易。那特别感谢市民朋友这段时间的体谅与支持。捷运局会持续的严格把关工程品质与施工安全，让3条捷运线如期如质的通车，为高雄打造更完善、更便利的大众运输路网。捷运局表示，虽然先前受到原物料价格上涨等因素影响，工程一度面临挑战，不过各工区持续赶工，稳步推进。目前3条捷运路线的整体工程进度都已超前，也将持续朝完善都市交通、提升市民通勤便利性的目标努力。记者李正道高雄报道。感谢收看8月11号的中嘉台南电新闻，我是顾文杰，咱再会。
汽机车行经路口，请放慢车速，注意周围人车，并礼让行人优先通过，避免转弯死角，记得到路中心点再转哦。小心，行人也要遵守交通规则哦，请依照交通号志指示